天气寒冷，许多人都不慎被寒气所侵，就喉咙痒、咳咳。一旦肺遭到外寒侵入，首先肺气宣上受阻，就会激起咳声频发、痰液滋生这些问题，肺为焦胀。寒冷的天气更要着重肺部的呵护。今天教大家一个切实好用的方法——刮灸肺经。它既能为你抵御寒气侵入，又可大力促进体内气血的顺畅运行，让你的喉咙不再干痒，鼻腔更加通畅。很多朋友都有我们这个扁灸罐，这个罐子里面是可以插艾柱的。现在已经点燃了，把隔灰网盖好。用这个罐子的好处就是可以一边刮一边灸，作用加倍。我们先找找刮灸肺经的路线，就是在我们的前臂内侧前缘，这里就是太渊，我们就刮到这里，肘关节就是这一段。天气冷，皮肤干燥，我们可以涂点艾草精油，精油也是可以增加刮灸作用的。现在我们从太渊到肘部，就是顺着刮，一下一下，刮灸100次，再逆着刮灸100次，从肘刮到手腕，就是逆着刮。在刮的过程当中，大家仔细体会有没有特别痛的点，那就重点刮灸。我们一直刮灸到皮肤微微发红，感觉微微发热，然后我们再刮灸另外一侧手臂的肺经。逆推与顺推相结合，既可以疏通经络淤堵，又能够巩固气血的循环，双管齐下。疏通到位了，会感觉到有一股暖流涌遍全身，就像春日暖阳，很舒服。在刮灸的时候，大家要注意保暖。这个简单的方法直接激活肺经，增进肺的呼吸功能，增强呼吸系统防御力。同时，肺与大肠相表里，能帮助肠道加速蠕动，舒缓排便难题。肺气足，人的气色也会好，还能调节早醒的问题。比如老是凌晨3到4点早醒的，更要坚持刮灸肺经。大家坚持刮灸肺经，增强免疫力，提高睡眠质量。有些人是不分温度的怕冷，无论是在夏天还是冬天，遇到一点点冷风就会浑身难受，打喷嚏、咳嗽，甚至大夏天里开一会空调都会让他们咳个不停，反复感冒。还有的人经常在凌晨3点到5点醒来，或者大量出汗，这些都是肺气不足的表现。那怎么办呢？今天跟大家分享2个最合适现在做的养肺动作，所有人都合适。身弱易早醒，身体又虚又余的人最需要。第一步，先把肺经拍开。肺经通则肺气养。肺经从胸走手，起于胸部的中府穴，经手臂内侧前缘，止于大拇指的少商穴。我们用经络拍来拍打，从胸部的中府穴开始，重点拍打中府云门穴，敲30下，你感觉到胸腔在微微震动，但又不感觉到疼为好。然后从上到下，沿手臂内侧肺经循行路线敲打，一直敲打到拇指指端，然后再回来拍打20遍，拍到皮肤微微泛红就可以了。人体内的气主要是由肺控制的，一旦肺气不足，人就会变得很懒，不想动，不想说话，连呼吸都变得很弱，稍稍一动就会感到疲劳，大汗淋漓，气喘吁吁。这时疏通肺经就很关键了。肺经通则肺气养，
左右的肺经都要疏通，同样拍20遍。我手里的这款经络拍是我们自己研发生产的，非常好用，不但可以疏通肘窝、腋窝，还可以疏通后背、四肢、腰腿等等，全身都可以疏通得到。还加了我们特制的材料包，想要的朋友在这里点击我的头像，进入了页面，在我头像下面，这里就是橱窗，点击橱窗进去就可以找到了。把肺经拍开后，第二步就是要长刺激拍打肘窝。我们抬起手臂，微微弯曲肘窝，用经络拍有节奏的一下一下的拍打，要稍稍用力，拍打15分钟以上。有一些人拍了以后呢，会出现红色的、黑色的、紫色的痂，这是正常的。肺的血都聚集在肘窝这里，出痂多的、深色的，说明垃圾毒素比较多。第一次拍打完，我们一般停3天，等痂退了再接着拍。好，再换另一侧手拍打，同样拍打15分钟以上。要是你的嗓子不舒服，嗓子有痰的、咳嗽的，都可以多拍拍这里。这2个动作做完以后，对于我们的肺是一个很好的保养。第一个动作拍肺经，帮我们补肺气；第二个拍肘窝，帮助我们清理肺的邪气，相当于排毒。这2个动作大家一定要坚持做好。今天我要教大家一个调理脾胃非常厉害的方法，只要脾胃不好的人都管用。这个方法分为2步，第一步解开肚子上的2个淤堵点，第二步是给我们的脾胃注入一些能量。这2个步骤结合在一起，作用真的是太好了。下面我给大家一步一步讲。第一步，疏通肚子上的2个淤堵点，在我们肚脐下面，大概离肚脐3指，就是2寸的位置。找到这个位置，用我们的双手做成一个勾的姿势，用我们的手指勾住这里，用力点住这个点，然后左右弹拨，向下弹拨，弹拨完，再顺时针卷36圈，然后再逆时针卷36圈。卷的时候，大家一定要稍稍用力。有些人做的时候有很明显的疼痛感，或者这里有颗粒感，或者感觉肚子这里很硬，一定要坚持做，把这里疏通了。健康的肚子都是软如棉的，肚子软如棉，百病都不缠。我们的肚子一定要软，对身体才好。肚子有筋的、有颗粒感的、硬的也没关系。从现在开始做，按照我教的方法，坚持做就能把肚子揉软了，揉开就好。揉完肚脐下面，我们还要揉肚脐上面，肚脐向4横指。找到这里，这里也是一个淤堵点，方法也是一样的，先左右弹拨，再上下弹拨，然后顺时针卷36圈，再逆时针卷36圈。很多朋友在疏通肚子的时候，他这个肚子里面会有一种翻江倒海的感觉，这是气在乱窜，正常的。这是身体在把浊气排出去，有的人从上面排出来，有的人从下面出来的，出来了就是好事，身体会感觉很舒服。好，第一步把2个淤堵点疏通了，第二步要给身体注入一些能量，这一步很重要，大家一定要记下来。我们给身体加入一些能量，才能把差的脾胃养起来。方法非常的简单，我们先准备这种干的桂圆1个，花椒7颗，还有一点艾油，把它们放在一起，捣碎。捣碎后可以适量加入一些蜂蜜，把它们粘合在一起，
搓成一个小丸子。有需要的朋友可以一次多做一些，密封保存。想要这个肚脐贴的朋友，可以点击视频下方链接，一瓶有30粒，还有30个专用贴。睡前取一个丸子放在我们的肚脐眼里，盖上贴布即可。我们睡觉的时候，肚脐就会吸收这个丸子里面的能量。肚脐是离我们脾胃最近的一个点，大家别小看我们的肚脐，我们在娘胎的时候就是靠肚脐来获得营养、获得能量的。花椒能健胃除湿，艾绒温经通络，桂圆对心脾都有益处，用它们做成肚脐贴对脾胃是非常好的。它们组合在一起就是一股满满的能量，被肚脐吸收了，这股能量就能滋润我们的脾胃。很多人是没有时间自己制作的，也有些人担心自己选的材料不好。我选取了优质的材料，制作了现成的肚脐贴，很多人坚持用了，作用都很好。我现在把它放在橱窗里，大家需要的自己点击获取。大家收到了，可以自己闻一下，能闻到一股非常浓的味道。好的材料才有的正宗味道。同时，我们每个丸子都配好了一张贴纸，自己回家打开就能直接用。晚上睡觉的时候，把丸子放在肚脐眼里，贴上胶布，把能量封好，第2天取下来即可。我们的脾胃不好是自己日积月累形成的，想调理好脾胃也不是一下子的事情，坚持贴1-2个星期就能看到明显的作用，坚持贴2个月以上才能真正对脾胃有一个彻底的改变。这个肚脐贴发明者南怀瑾老先生非常提倡大家用这个方法来调养脾胃，他强调了好的脾胃对身体健康的重要性。脾胃是后天之本，一个人想身体好，一定需要一个好的脾胃。